近年来，大型模具加工需求不断增长，无论是风电叶片、轨道交通车辆、游艇船舶，还是各类大型机械零部件，都需要高精度、高刚性、超大行程的机床来支撑。陈灿机械自主研发的超高大型5轴龙门加工中心，该设备尺寸为39.5乘13.8乘9.9米，加工行程为31乘8乘5米。采用伸缩折叠式 Z 轴结构，在保证5米超高行程与高精度加工的同时，有效降低整机的高度需求。该设计为现有低矮厂房及高度受限区域提供高效加工解决方案。低矮厂房可直接投入使用，高厂房则可简化审批及安装流程，从而使企业在现有条件下实现超高大尺寸产品加工，无需额外投资建设厂房，显著降低生产建设成本，提升作业效率。伸缩折叠式 Z 轴，垂直行程可达5米。高精 AC 双摆头助力企业降本增效，撑起工业制造新高度。